快乐生活，省钱好丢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乐活好丢。最近呢，天气在变热哈，Costco 推出了一系列的夏日折扣的好物，比如说是冰淇淋、空调以及是短袖短裤等等，价格也非常的划算。这一期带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。Costco 现在有零食的促销活动，所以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些减价的零食。首先呢是这款 Snack Factory 的椒盐脆饼，非常的薄，很酥脆，味道和中美国际航班上经常提供的椒盐脆饼是类似的，咸香适口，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来搭配肉类、奶酪和水果等其他的食物，不含反式脂肪，非常的健康。一袋是28盎司，原价是9.64美元，本期降价了3.8美元，降价后为5.84美元。洋葱圈可以说是很多人的童年零食之一。那么这款 Funyuns 的这个洋葱圈呢，洋葱味道浓郁，每一口都很脆。买过的网友称一吃就停不下来，而且呢，家里的小朋友也都很爱吃。一袋呢是15.75盎司，那么原价是9.56美元，本期降价了2.2美元，那么降价后为7.36美元。这款呢是 Nilla 的威化饼干，由面粉、糖、起酥油和鸡蛋来制成，是香草的口味，调味适中，不会有甜腻感，是一款很经典的饼干。一盒呢有2袋，一共是30盎司，那么原价是9.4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2.4美元，降价后为7.09美元。下面这款呢是 Sanders 的巧克力，那外层呢是细腻丝滑的巧克力，里面是慢炖制成的焦糖，口感呢柔软，并且带有浓郁的焦糖香气，入口呢就可以感受到巧克力的醇香。无论是送礼还是自己留着吃都是很不错的。有黑巧克力和牛奶巧克力两种的口味可以选择，每瓶是36盎司。那么 Costco 售卖的呢是2件装，售价为46.99美元，本期特价39.99美元，平均一瓶呢是20美元。下面这款是纯有机水果棒，那么由果泥和果汁来制成，全部选用新鲜的水果，配料表也是非常干净的，不含人工的香料、高果糖的玉米糖浆以及是合成的色素。入口呢是很浓郁的水果的味道，酸酸甜甜，是大人小孩都爱吃的一道零食。一盒呢有28条，包括了菠萝百香果、草莓香蕉、覆盆子柠檬3种口味，原价呢是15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4.1美元，降价后为11.89美元。夏天又到了哈，那么又到了吃冰淇淋的季节。那么这款呢是雀巢的冰淇淋，是很经典的冰淇淋了。那么口感呢是很扎实的，入口即化，奶油感是非常的明显，但一点呢也不腻，反而很醇厚。外面的甜筒很脆，还覆盖着一层厚厚的巧克力，口感也很丰富。天气热的时候吃一个是很解暑的，一盒呢是有16个，含有多种的口味。原价呢是12.35美元，本期降价了3美元，降价后为9.35美元。下面我们来看一款香肠，这款呢是 Texas Smokehouse 的烟熏香肠，重3磅，用新鲜的猪肉和牛肉熏制而成，并添加了德州风味的香料，肉香十足，口感筋道，可以直接食用，也可以用来制作菜肴。原价是16.99美元，本期降价2.5美元，降价后为14.49美元。最后我们来看一款酱料，这款呢是亨氏调味品的套装，那么是含2瓶31盎司装的番茄酱，1瓶28盎司装的芥末酱，以及1瓶26盎司装的酸黄瓜酱，都没有添加人造的甜味剂和高果糖的玉米糖浆。原价是11.99美元，本期降价3.3美元，降价后为8.69美元。下面我们来看看 Costco 特价的家居用品哈。首先呢是这款 Tramontina 的10英寸的煎锅，那么锅体呢是高纯度的铝合金，手柄呢是优质的不锈钢，带有可拆卸的红色的硅胶套，安全耐磨，不粘性能也是很好的，添加了不含 PFOA 的不粘涂层，无毒无害，适用于电磁炉、燃气灶、电热炉等多种的灶具。那么 Costco 售买的这款呢是2件套，原价是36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6美元，降价后为30.99美元，平均一个是15.5美元。下面这款是美的的 U 型窗式空调，适用于高达这个550平方米的空间，比普通的空调可以节省35%的能源，而且呢，制冷启动的声音和小型的电风扇的声音一样，最大限度的降低了噪音水平。它采用了空气离子发生器的技术，不仅呢是可以制冷，也可以消除空气中的异味和烟雾，净化空气。原价呢是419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80美元，降价后为339.99美元。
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款空调过滤器，这款是3M 的空调过滤器，能捕捉空气中的微小颗粒物，如灰尘呢、花粉呢，还有宠物的皮屑、细菌和病菌等等。那么改善家中的空气质量，每3个月是需要更换一次的。Costco 售卖的这款呢是4件装，原价是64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20美元，降价后为44.99美元。有多种的尺寸也是可以选择的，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去网站来查看一下。下面给大家推荐一款收纳好物哈，这款是鞋子的收纳盒，采用了高透明的 PET 的材质哈，那么是耐磨耐刮擦，鞋子也是一目了然，找起来非常的方便。整体来看呢，不仅是能够防尘，还能节约出很多的空间。Costco 售卖的这款是8件装，原价是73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10美元，降价后为63.99美元。接下来我们来看这款 Bonner 的筋膜枪啊，有4种的速度模式，并且配备了6个按摩头，可以适应不同部位的按摩需求。通过高频的震动和敲击，可以快速的缓解腰颈等关键部位的不舒服，还能够按摩肌肉和筋膜，促进肌肉和软组织的恢复。与普通的筋膜枪不同的是呢，它还附带一个6英寸的加长手柄，使用的时候呢是舒服省力。原价是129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50美元，降价后为79.99美元。床垫是我们生活当中的必需品啊，它直接影响着我们的睡眠质量，因此呢，选一款合适的床垫非常的重要。这款 Beauty Rest 的床垫呢是厚12英寸，添加了一层舒适的高密度的记忆棉，可以分解人体的压力，给予身体有效的支撑。同时呢，具有温度调节的性能，能够保持凉爽哈，从而能够延长深度睡眠的时间，改善睡眠质量。原价呢是需要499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80美元，降价后为419.99美元。接下来是这款佳洁士的高级活性泡沫牙膏，那么成分温和，能够有效的去除牙齿表面的污渍，杀死99%的口腔细菌，美白效果比普通的牙膏要好35%。一件呢是有5盒，每盒是8.2盎司，原价是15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4美元，降价后为11.99美元。下面我们来看几款 Costco 打折的服饰。首先呢是这款Yaker's Girlfriend 的女士短袖，采用了柔软亲肤的面料，透气舒适，而且不易起球。整体的设计呢是比较简洁的，属于百搭的款式，有黑色、深蓝色、红色、白色、条纹款等5种的样式。原价呢是14.99美元，本期降价3美元，降价后为11.99美元。下面这款呢是 Banana Public 的女士修身直筒七分裤，采用了轻便的弹力面料制成，修身显瘦，非常的适合日常通勤穿。有黑色、海军蓝、墨绿色3种颜色可以选择，原价是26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7美元，降价后为19.99美元。下面这个呢是 Huntan 的男士长袖防晒衣具有出色的防晒性能，防晒的指数可以高达 UPF50+，能够有效的阻挡紫外线的侵害。那么吸湿透气的效果也是不错的，穿着呢不会闷热。有绿色、蓝色以及白色3种颜色，原价是14.99美元，本期降价了3美元，降价后为11.99美元。Huntag 的品牌这个男士短裤也是有折扣的。这款短裤呢，采用了弹力的面料和宽松的设计，舒适度非常的高，上班、休假等多种场合都可以穿。裤子上还有2个口袋可以来存放小物件。有蓝色、咖色以及是黑色3种的颜色可以选择，原价是18.99美元，本期降价4美元，降价后为14.99美元。接下来是这款 Gronomon 的男士 Polo 衫，面料呢是轻盈透气，具有吸湿排汗的特点，而且呢不易变形，很适合天气热的时候穿。有深蓝色、蓝色条纹款以及是红色3种的样式可以选择，原价是21.99美元，本期降价5美元，降价后为16.99美元。以上就是本期为您推荐的特价商品，想要了解更多的优惠信息，不要忘记关注订阅洛城焦点频道，周一到周五的晚上7点，我都会带给您精彩的乐活好丢，我们下期见。